嗱，對於之前就講過《大鬧天宮》咧，就唔係一部電影咁簡單，而係一部咧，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工程嚟嘅。這是一個多禮拜前梁咏琪在電影宣傳會上的造型，刻意穿上有點寬鬆的衣服。正當大家還在猜測時，就在這兩天，梁咏琪在自己的微博上PO出了一張照片，除了夫婿站在一旁，他還手扶着一個可愛的小 baby， 更讓人聯想到他是不是有了。Hello， 我是 Gigi 梁咏琪。这是上个月梁咏琪为杂志拍封面的时候，当时的梁咏琪选了好几套衣服，不过仔细看全都是宽松的蓬裙，是不是当时已经有了？苍钧钧的微博上还写了，有看到马上有什么吗？哈哈，这句话似乎在暗示他有了，还是他也想有了，让广大的粉丝揣测纷纷。就很突然，就他跪下来就说我们就 engage 这样子，然后我给他第一个反应是你在开玩笑吧。两年多前和意大利籍的先生闪婚，花费1500多万，羡煞一票他的好姐妹。而这两年，他的好友也陆续步入礼堂，句句是不是又会抢在大家前面有喜，就让所有的粉丝期待又惊喜。再加上句句的新片目前在台湾大卖，更让演艺圈才刚过完农历年，又是一片喜气洋洋。东森新闻，媒体吕世奇在台北报道。